2025年，台北西门町一栋有着60多年历史的旧透天厝清拆在即，这家以手工磨制闻名的联心甜汤铺也将结业。最后一天营业，阿宇在清洗内口传承了3代的紫铜锅时，锅底意外脱落，而里面藏在夹层中的是一个被油布和食品蜡封得严严实实的防水袋。谁也没想到，这个严严实实防水袋保护的是一个将近50年的秘密。2025年的西门町，霓虹依旧璀璨，只是那些盘踞在高楼夹缝中的旧透天厝，早已成了城市更新的目标。联心甜汤铺所在的这栋楼，墙皮斑驳，木楼梯扶手被岁月磨得发亮，60多年的风霜刻在每一块红砖上，如今却只剩限期拆除4个红漆打字，刺眼的贴在大门旁。阿宇蹲在甜汤铺后厨，指尖划过那口半人高的紫铜锅，锅身锃亮，是他今早刚用钢丝球反复擦拭过的，铜色中泛着温润的光泽，边缘处还能看到爷爷陈少棠刻下的细小纹路，那是他小时候跟着爷爷学熬甜汤时，两人一起用铁钉划的身高线。这锅啊，比你爸年纪都大，是你曾爷爷传下来的。爷爷在世时总爱说，磨甜汤要用心，铜锅能吸味，你对它好，它熬出来的东西才甜。今天是联心甜汤铺营业的最后一天，消息早在半个月前就传开了，老街坊们扶老携幼的来告别，点一碗招牌芝麻糊，或是一碗莲子百合，边吃边叹，以后想吃这口手工磨的甜汤，可就难了。阿宇忙得脚不沾地，直到暮色四合，最后一位老街坊带着打包盒离开，他才瘫坐在椅子上，看着空荡荡的铺子发呆。铺子里的陈设还保持着老样子，墙上挂着泛黄的营业登记证，柜台上摆着玻璃罐，里面装着陈皮、枸杞、桂圆，角落里堆着一袋袋糯米和芝麻，空气中弥漫着甜香与岁月交织的味道。阿宇从小在这里长大，爷爷手把手教他磨芝麻、煮莲子，告诉他莲心虽苦，熬透了就甜。可他长大后却迷上了编程，觉得敲代码比守着一间老铺子有前途。若不是爷爷去年去世前攥着他的手，让他无论如何要守到清拆前最后一天，他恐怕早就把这铺子盘出去了。收拾完桌椅，阿宇想起爷爷的嘱咐，要把紫铜锅清洗干净，留给老街坊钟叔做纪念。钟叔跟着爷爷做了一辈子甜汤，对这口锅感情最深。他接了热水，倒上粗盐，拿着丝瓜瓤顺着锅壁细细擦拭。铜锅受热后发出轻微的嗡鸣，像是在诉说着什么。擦到锅底时，他忽然感觉到一丝松动，起初以为是水垢太厚，用力一擦，却听到咔嚓一声脆响，紧接着整个锅底竟直直地掉了下来，砸在水泥地上，发出沉闷的声响。阿宇吓了一跳，连忙弯腰去捡。锅底是实心铜片，边缘处有一道明显的裂痕，像是被人刻意凿开又重新拼接的。而在锅底与锅身的夹层里，藏着一个黑色的防水袋，被油布层层包裹，外面还涂着一层早已凝固的食品蜡，摸起来硬邦邦的，显然是被精心封存了很久。这是什么？阿宇皱起眉头，小心翼翼地撕开油布和食品蜡，防水袋密封得很好，他费了半天劲才拉开拉链。里面没有他想象中的金银财宝，只有3样东西：一封折叠整齐的信纸，一张泛黄的机票，还有一小包用旧报纸包着的东西。
信纸是老式的方格纸，边缘已经磨损，上面的字迹工整有力，带着些许潦草的急切。阿宇展开信纸，开头一行字映入眼帘：淑贤，如果你看到这封信，说明我真的没有机会亲手交给你了。落款日期是1979年7月19日。他心中一动，这个名字有点耳熟，似乎在爷爷的旧账本里见过。再看那张机票，是1979年7月20日从台北飞往洛杉矶的单程机票，乘客姓名一栏写着梁淑贤，但票根被撕去了一半，只剩下淑贤2个字和模糊的日期。最后是那包用报纸包着的东西，摸起来干枯发硬，像是某种粮食。阿宇拆开报纸，里面是一堆色如黑炭的粉末，凑近闻了闻，还能闻到一丝淡淡的芝麻香。而那张报纸正是1979年7月19日的《联合报》，头版标题写着“移民潮持续升温，台人赴美趋增”。旁边还刊登着当时台北街头移民咨询点人满为患的新闻配图说明：1979年移民潮，台北到洛杉矶，梁淑贤。这些碎片化的信息在阿宇脑海里盘旋，他拿起信纸继续往下读，越读越觉得奇怪。信里没有半句缠绵的情话，反而全是冰冷的措辞。你我缘分已尽，不必再念。我志在守业，不愿随你远赴他乡。从此各自安好，勿再联系，以免徒增烦恼。这哪里是情书，分明是一封绝情的绝交信。可如果是绝交，为什么要藏在铜锅夹层里，还用油布和食品蜡封得这么严实？阿宇百思不得其解，只觉得这封信的语气刻意又生硬，像是在刻意扮演一个负心汉。他掏出手机想拍下这些东西发给朋友看看，却发现手机屏幕上弹出一条短信，发件人未知，内容全是乱码，像是被加密过的代码、方块、三角、圆、方块、米字号、五角星。阿宇以为是垃圾短信，随手删掉。可没过几分钟，又一条乱码短信发了过来，内容和上一条一模一样。搞什么？阿宇皱起眉头，正想拉黑这个号码，突然听到客厅传来滴滴滴滴的声响。那是一台早已停产的旧式传真机，是爷爷留下的老物件。阿宇一直没舍得扔，却也好几年没开过了。他走到客厅，只见传真机的指示灯亮着，纸张正缓缓向外打印。阿宇屏住呼吸，看着纸上出现一行模糊的字迹，墨水晕染，却依稀能辨认出碗底看碗底。传真机打印完这一行字，便自动关机了。无论阿宇怎么按开关，都再也打不开。而他的手机又收到了一条乱码短信，这次的乱码比之前更长，像是在催促着什么。阿宇盯着那行看碗底的字迹，又看了看桌上的信纸、机票和干枯的芝麻糊，一股寒意顺着脊椎爬上来。这栋即将清拆的旧透天戳，这口传承3代的紫铜锅，还有这封诡异的绝交信，似乎藏着一个被时光掩埋的秘密。他本想报警了事，可作为程序员的好奇心和逻辑思维让他无法释怀。信中的不自然，神秘的乱码短信，深夜自动打印的传真，这一切都太反常了。他看着信纸上梁淑贤的名字，突然想起钟书曾提过，爷爷年轻的时候，隔壁布庄有个叫淑贤的姑娘，两人青梅竹马，后来不知为何分了手。或许钟书知道些什么。阿宇打定主意，将3样东西小心地放回防水袋，锁进自己的背包。
窗外的西门町夜色正浓，霓虹灯光透过窗户照进来，在地上投下斑驳的影子，仿佛在诉说着46年前那段未说完的故事。第二天一早，阿宇按响了钟叔家的门铃。钟叔住在西门町另一栋旧楼的4楼，没有电梯，阿宇爬得气喘吁吁。敲门时还能听到屋里传来收音机播放的歌仔戏唱腔。门开了，钟叔探出头来，他头发花白，背有些驼，戴着一副老花镜，镜片后的眼睛浑浊却有神。看到阿宇，他脸上露出笑容。阿宇，你怎么来了？甜汤铺都结业了，还来探望我这老头子。钟叔，我有东西想让您看看。阿宇走进屋里，一股淡淡的药味和旧樟木香的味道扑面而来。屋里陈设简单，墙上挂着一张老照片，是年轻时的钟叔和爷爷站在甜汤铺门口的合影。两人都穿着白衬衫，笑容青涩。阿宇从背包里拿出那个防水袋，将里面的3样东西摆在桌上。钟叔的目光先是落在信纸上，当看到梁淑贤这个名字时，他的身体明显顿了一下。接着他拿起那张机票，手指轻轻抚摸着泛黄的纸面，眼神变得悠远。直到阿宇拆开那张联合报，露出里面干枯的芝麻糊原料时，钟叔突然捂住了嘴，肩膀开始颤抖。他慢慢抬起头，老泪纵横，浑浊的眼泪顺着皱纹滑落，滴在桌面上，晕开一小片水渍。这是少棠当年为淑贤煮的最后一碗芝麻糊。钟叔哽咽着，声音沙哑。我以为早就不在了，没想到他竟然藏起来了。钟叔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阿宇连忙递上纸巾。这封信是爷爷写的，可里面全是绝情的话，还有这机票为什么会被撕去一半？钟叔擦了擦眼泪，坐在椅子上，慢慢打开了话匣子。1979年的西门町正值移民潮初期，人心惶惶。当时的台湾经济虽然开始腾飞，但不少人担心前途，纷纷选择移民海外。美国是最热门的目的地之一，莲心甜汤铺在当时已经小有名气。陈少棠继承了父亲的手艺，磨的芝麻糊香滑细腻，煮的莲子百合清甜爽口，街坊们都爱来光顾。而隔壁布庄的梁淑贤是老街出了名的美人，心灵手巧，从小就跟着陈少棠一起长大，两人青梅竹马，感情深厚，早已到了谈婚论嫁的地步。少棠和淑贤啊，那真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钟叔回忆道，少棠话少，做事踏实，淑贤温柔体贴。每次少棠摸甜汤到深夜，淑贤都会煮一碗芋圆甜汤送过来。我们都以为他们会结婚，会一起守住甜汤铺。没想到淑贤的父母突然决定移民美国。钟叔叹了口气。淑贤的舅舅在洛杉矶开了家中餐厅，说能给他们安排工作，还能申请居留权。淑贤一开始不愿意走，他想留在台北和少棠结婚，可他父母态度坚决，说在美国才有未来，硬是逼着他收拾行李。陈少棠得知消息后，沉默了好几天。他每天关在铺子里磨甜汤，磨得比平时更久更用力，双手都磨出了水泡，却一句话也不说。钟叔看在眼里，疼在心里，却不知道该怎么安慰他。一边是祖业，一边是爱人，无论怎么选都是两难。少棠说他不能走。钟叔回忆道，这甜汤铺是他爷爷传下来的，是陈家的根，他不能丢下。可他也舍不得淑贤。那些天他常常一个人坐在铺子里发呆，看着隔壁布庄的方向，一看就是一下午。
淑贤离开的前一晚，莲心甜汤铺关得很晚，陈少棠让钟书提前下班，自己则留在铺子里，从傍晚一直忙到深夜。钟书放心不下，悄悄折了回来，透过窗户看到陈少棠正坐在灶台前，手里拿着芝麻，一点点地磨着。那碗芝麻糊，他磨了整整一夜。钟书的声音带着哭腔，芝麻是他亲自挑选的，洗了3遍，晒了2天，磨的时候用的是最细的筛网，一遍又一遍，直到磨成最细腻的粉末。他说要把说不出口的话都磨进里面。第二天一早，淑贤来和陈少棠告别。钟书记得那天淑贤穿着一件新做的碎花洋装，眼睛红红的，显然是哭了一夜。陈少棠把一碗刚煮好的芝麻糊端到他面前，黑亮香浓，还冒着热气。淑贤坐在桌边，慢慢吃着芝麻糊，眼泪一颗颗掉进碗里。少棠，我不想走。他哽咽着说，我们结婚好不好？我留下来，我们一起守着铺子。陈少棠却只是低着头，沉默了很久，然后从口袋里掏出一封信，递给了他。你走吧。他的声音冰冷，没有一丝温度。我们不合适。我不想跟你去美国，也不想让你耽误我守夜。淑贤愣住了，手里的勺子掉在碗里，发出清脆的声响。你说什么？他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少棠，我们这么多年的感情，你就这么算了？是。陈少棠抬起头，眼神决绝。缘分已尽，不必再念。这是机票，你走吧，以后不要再联系了。他递过去的正是那张1979年7月20日前往洛杉矶的单程机票。淑贤看着他冰冷的眼神，又看了看手里的信，眼泪突然止住了。他咬着牙，把信揉成一团，扔在地上，然后拿起机票，撕去了写着自己姓名的那一半，转身就走。陈少棠，我恨你。他的声音带着颤抖，却异常坚定。我再也不会回来了。看着淑贤的背影消失在街角，陈少棠才缓缓蹲下身，捡起地上的纸团，慢慢展开，眼泪终于忍不住掉了下来。他回到铺子里，把那碗淑贤没吃完的芝麻糊倒进了一个小布袋，用联合报包好，然后撬开了紫铜锅的锅底，将撕剩的机票和芝麻糊一起藏了进去，再用食品蜡和油布密封好，恢复了铜锅的原样。我当时不明白少棠为什么要这么做。钟书叹了口气，他明明那么爱淑贤，却要装作绝情的样子把他赶走。我问他，他只是说这样对他好，其他的什么也不肯说。后来没过多久，少棠就生病了，身体一天比一天差，54岁就走了。我一直以为他是因为思念淑贤抑郁而终。阿宇静静地听着，心里五味杂陈。原来爷爷并不是负心汉，他是用这种方式逼着梁淑贤离开。可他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为什么不能告诉淑贤真相？还有那些神秘的乱码短信和传真又是怎么回事？钟书，你还记得1979年的时候，有没有什么奇怪的人来找过爷爷？阿宇突然想起信里提到的有人盯上了我，连忙问道。钟书皱起眉头，仔细回忆了一下，奇怪的人好像有过。那段时间总有些穿着黑西装戴墨镜的人来铺子里，不买甜汤，只是坐在角落里打量。少棠那时候经常收到匿名电话，每次接完电话脸色都很难看。有一次我还看到他和那些人在铺门口争执，具体说了什么我没听清，但能感觉到少棠很害怕。阿宇心中一动，
看来爷爷信里说的有人盯上了我是真的。那些人到底是谁？为什么要威胁爷爷？他决定继续调查下去，不仅是为了揭开真相，更是为了完成爷爷未尽的心愿。离开钟书家时，阿宇的手机又收到了一条乱码短信。这次他没有删掉，而是把短信内容保存下来，打算用编程工具试着解密。他隐隐觉得这些乱码背后一定藏着与梁淑贤有关的线索。回到家，阿宇立刻打开电脑，尝试解密那条乱码短信。他用了各种加密算法，试了整整1个下午，却毫无进展。那些乱码像是毫无规律的符号堆砌，既不符合常见的 ASCII 码加密，也不是贝斯64编码，更像是用某种自定义规则打乱的字符。阿宇揉了揉发酸的眼睛，盯着屏幕上密密麻麻的乱码，突然想起爷爷旧账本里夹着的一张纸条。那是一张泛黄的草稿纸，上面画着奇怪的符号，和账本里工整的字迹截然不同。当时他只当是爷爷随手画的涂鸦，没放在心上。他立刻翻出那个旧账本，在最后几页果然找到了那张纸条。纸条边缘已经卷起，上面画着10几个符号，有的像歪歪扭扭的月亮，有的像残缺的星星，还有的和乱码短信里的方块、三角、圆一模一样。阿宇的心脏猛地一跳，他把纸条铺在电脑旁，对照着短信里的乱码比对，发现每个符号都能对应上一个汉字偏旁。难道是偏旁组合？他眼前一亮，立刻尝试拼接。第一个乱码方块三角，对应纸条上的木和月组合起来是明。第二个圆方块，对应日和日是昌。第三个米星号五角，对应 land 和欠是欠。当他把所有乱码都拼完后，屏幕上出现了一行字：明晚昌记南北货行，找老林拿碱水。昌记南北货行，阿宇对这个名字有点印象，是西门町老街的一家老字号干货铺，听说已经开了几十年，就在甜汤铺附近。老林是谁？难道是铺子里的老板？还有碱水，为什么要找他拿碱水？一连串的疑问在阿宇脑海里盘旋，但他知道这一定是解开谜团的关键。他看了一眼桌上的联合报和那包干枯的芝麻糊，突然想起爷爷信里提到的用黄姜汁书写的古老方法，遇碱会显色。难道爷爷在报纸上也写了东西，需要用碱水才能显现出来？第二天晚上，阿宇提前关了电脑，揣着那张旧报纸来到了昌记南北货行。铺子不大，门口挂着一盏昏黄的灯泡，里面摆满了各种干货，芡实、莲子、百合，空气中弥漫着一股淡淡的干果香。一位头发花白的老人正坐在柜台后，戴着老花镜，手里拿着算盘，噼里啪啦地算着账。请问您是老林吗？阿宇走上前，小心翼翼地问道。老人抬起头，打量了他一番，疑惑地问：我是林永昌，你是谁？找我有事吗？我是莲心甜汤铺陈少堂的孙子，叫阿宇。阿宇连忙说明身份，有人让我来您这儿拿碱水。听到陈少堂这个名字，林永昌的身体明显一震，手里的算盘珠子掉在柜台上，发出清脆的声响。他盯着阿宇看了半天，才缓缓开口：少堂，都过去这么多年了，你怎么会来找我拿碱水？是一条乱码短信告诉我的。阿宇把手机递给林永昌，您看，这些乱码拼起来就是明晚昌记南北货行，找老林拿碱水。
林永昌接过手机，看着屏幕上的字，眼眶慢慢红了。没想到他竟然还记得这个约定。他叹了口气，从柜台下拿出一个小玻璃瓶，里面装着透明的液体。这是食用碱水，是少棠当年让我帮他留的。他说，要是以后有人拿着报纸来找我，要碱水，就把这个给他。还说这碱水能让真相大白。阿宇接过玻璃瓶，激动的手都在抖。林叔，您知道爷爷当年发生了什么事吗？为什么会有人威胁他？林永昌沉默了很久，才慢慢说起往事。1979年，那些威胁陈少棠的帮派分子，不仅盯上了联兴甜汤铺，还想让昌记南北货行也加入他们的洗钱网络。他们说，只要我们帮他们把黑钱换成干货，再通过海外的亲戚寄出去，就能拿到高额的好处费。林永昌的声音带着恐惧，我当时很害怕，想答应他们，可少棠却拦住了我。他说，我们做小生意的要凭良心赚钱，不能做违法的事。后来那些帮派分子见陈少棠不肯合作，就开始威胁他。他们砸了甜汤铺的玻璃，还在门口泼油漆，说要是少棠不配合，就对他和淑贤下手。林永昌叹了口气，少棠知道淑贤要移民美国，担心那些人会报复淑贤和他的家人，所以才故意装作绝情的样子，把淑贤赶走。他还跟我说，要是以后有机会，一定要让淑贤知道真相。可他没等到那一天，阿宇听完，心里既难过又愤怒。爷爷为了保护淑贤，竟然承受了这么多压力和委屈。他拿着碱水，匆匆告别了林永昌。回到家后，立刻开始实验。他把联合报平铺在桌上，用棉签蘸了一点碱水，轻轻涂在报纸的空白处。起初，报纸上没有任何变化，阿宇的心提到了嗓子眼。可过了几秒钟，报纸上慢慢显现出一行淡黄色的字迹，正是陈少棠的笔记。阿宇屏住呼吸，一字一句地读了起来。淑贤，当你读到这真正的信时，我或许已不在。我让你恨我，是因为有人盯上了我。他们想用我家的铺子做洗钱的据点，我拒绝了。他们威胁说，如果我不合作，你和你在美国的家人都会有危险。所以我必须让你走，并且要让你走得心安理得，毫无留恋。那碗芝麻糊里，我藏了一枚奶奶传下来的翡翠戒指，我把它磨成了粉，混在了芝麻里。我查过，它价值不菲，足够你在异乡安身立命。不要回来找我，永远不要，好好生活。少棠1979.7。读完信，阿宇的眼泪忍不住掉了下来。爷爷竟然把传家宝磨成粉，混在芝麻糊里，给淑贤留下了安身立命的保障。这份深沉的爱藏在绝情的伪装下，整整46年都没有被发现。就在这时，他的手机又收到了一条乱码短信。这次他按照之前的方法，很快就解密了。洛杉矶唐人街淑贤旗袍店，电话是梁淑贤奶奶的联系方式。阿宇激动地跳了起来，他立刻拿起手机拨通了那个号码。电话响了很久才被接起，一个苍老的声音传来：喂，请问找谁？您好，请问是梁淑贤奶奶吗？阿宇的声音带着颤抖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很久，才传来疑惑的声音：我是梁淑贤，你是谁？怎么知道我的名字和电话？我是陈少棠爷爷的孙子，叫阿宇。阿宇连忙说，我有很重要的东西要给您看，是爷爷当年写给您的信。电话那头传来一声惊呼，接着是哭泣声。
少棠，他还活着吗？他当年为什么要那么对我？奶奶，您先别激动。阿宇连忙安慰道：爷爷已经去世了，但他当年并不是故意要伤害您，他是为了保护您才那么做的。我能和您视频吗？我把信和其他东西都给您看。梁淑贤奶奶哽咽着答应了。阿宇打开电脑，发起了视频通话。很快，屏幕上出现了一位白发苍苍的老人，他的脸上布满了皱纹，却依稀能看出年轻时的温婉。当他看到阿宇手里的信和那张机票时，眼泪再也忍不住了，像断了线的珠子一样掉下来。这封信，这机票，他颤抖着说：我以为他早就忘了我，没想到他竟然这么做。我这些年一直恨他，可我每天都会想起他，想起那碗芝麻糊。阿宇看着屏幕上哭泣的梁淑贤奶奶，心里很不是滋味。他把陈少棠当年的遭遇，还有那碗芝麻糊里藏着翡翠戒指粉的事，一五一十地告诉了他。梁淑贤奶奶听完，哭得更伤心了。我真是太傻了，竟然误会了他这么多年。他抹着眼泪。我到了美国后，每天都在想，他为什么要那么对我。我从洗衣工做起，一点点打拼，开了这家旗袍店，就是想证明给他看，我离开他也能过得很好。可我心里一直都放不下他。阿宇看着梁淑贤奶奶，突然想起了爷爷留下的那包干枯的芝麻糊。奶奶，爷爷当年为您煮的芝麻糊，我还留着一些，我打算把它送去实验室分析，证明里面确实有翡翠粉末。等结果出来，我再告诉你。梁淑贤奶奶点了点头，哽咽着说：谢谢你，阿宇，要是没有你，我可能一辈子都不知道真相，一辈子都带着这个心结。挂了视频通话，阿宇立刻拿着那包干枯的芝麻糊，去了市里的一家权威实验室。他跟实验室的工作人员说明了情况，希望他们能尽快分析芝麻糊的成分。接下来的几天，阿宇每天都在焦急地等待。结果他还联系了钟书和林永昌，把找到梁淑贤奶奶的事告诉了他们。钟书和林永昌都很激动，希望能尽快听到实验室的分析结果，为陈少棠证明。终于在3天后，实验室传来了消息。阿宇立刻赶了过去，拿到了分析报告。报告上写着，芝麻糊中含有极细的翡翠矿物微粒，经检测，这些微粒的成分和年代与陈少棠奶奶当年佩戴的翡翠戒指相符。阿宇拿着报告，激动得热泪盈眶。他立刻拨通了梁淑贤奶奶的电话，把这个好消息告诉了她。真的吗？梁淑贤奶奶的声音带着不敢相信。那碗芝麻糊里真的有翡翠粉末？是真的，奶奶。阿宇说，实验室已经出具了报告，您要是不信，我可以把报告发给您看。你不用了，我信。梁淑贤奶奶哽咽着说，少棠，他真是个傻子，竟然把传家宝磨成了粉。可我知道，他是为了我好。这些年，我一直以为他不爱我，可现在我才明白，他的爱比任何东西都珍贵。阿宇听着梁淑贤奶奶的话，心里暖暖的。他知道，爷爷的心愿终于要实现了。他决定在田汤铺原址举办一个小型的纪念活动，让梁淑贤奶奶通过视频回到西门町，和老街坊们一起品尝那碗迟了50年的芝麻糊。他立刻联系了钟书、林永昌，还有其他几位老街坊，大家都支持他的想法。他们一起打扫了田汤铺的原址，还找来一些老照片贴在墙上，营造出当年的氛围。阿宇还按照爷爷留下的原始配方准备了磨芝麻糊的材料，
打算亲手为梁淑贤奶奶熬煮一碗芝麻糊。纪念活动当天，甜汤铺里挤满了老街坊，大家看着墙上的老照片，回忆着当年的往事，脸上都露出了怀念的笑容。阿宇打开电脑，拨通了梁淑贤奶奶的视频电话。当梁淑贤奶奶出现在屏幕上时，老街坊们都激动地围了过来。淑贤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是隔壁卖卤肉饭的阿忠啊。淑贤，你在美国过得好吗？大家七嘴八舌地问候着，场面热闹又温馨。梁淑贤奶奶看着屏幕上熟悉的面孔，眼泪又忍不住掉了下来。记得，我都记得，她哽咽着说，谢谢你们还记得我，谢谢你们还想着烧糖。阿宇笑着说，奶奶您别急，我这就给您熬芝麻糊，这是按照爷爷当年的配方做的，您看看，和您记忆中的是不是一样？他把芝麻倒进石磨里，一点点地磨着，芝麻的香味慢慢弥漫开来，和当年莲心甜汤铺的味道一模一样。老街坊们都闭上了眼睛，仿佛又回到了46年前那个充满欢声笑语的西门町老街。很快，芝麻糊熬好了。阿宇把芝麻糊盛进一个青花瓷碗里，端到电脑前。奶奶，您看，芝麻糊做好了。他笑着说，虽然您不能亲自来品尝，但我希望这碗芝麻糊能让您感受到爷爷的心意。梁淑贤奶奶看着屏幕上黑亮香浓的芝麻糊，脸上露出了笑容。洗好，好，和记忆中一样。她抹着眼泪，象征性地吃了一口，好甜，真的好甜。就在这时，那台连接视频的旧电脑，原本微弱的风扇声似乎变得轻柔，像一声满足的叹息。而那困扰阿宇多日的乱码短信和诡异传真也从此彻底消失。阿宇知道，爷爷的心愿终于实现了。他看着屏幕上笑容满面的梁淑贤奶奶，又看了看身边满脸欣慰的老街坊们，心里突然明白了爷爷当年的坚持。有些爱不需要宣之于口，却能跨越时空，温暖人心。即使沉默50年，即使跨越1万公里，也终能抵达他想要温暖的人。莲心虽苦，熬透了就甜。就像爷爷对梁淑贤奶奶的爱，虽然历经磨难，却最终迎来了圆满。而莲心甜汤铺的故事，也将永远留在西门町的记忆里，成为一段跨越时空的温情传说。有些爱不曾宣之于口，却早已融入骨血，化作最平凡的日常。即使沉默将近50年，即使跨越1万公里，也终能抵达他想要温暖的人。